浅显我们都知道。我们看看。大家高歌两曲。首先呢，我们唱《修道好》。古言道，也唱。古言道，修热烈的鼓励，好不好？来，我们接着来为大家，唱一首《友情》。友情，人人都需要友情。预备，唱。友情。走上人生旅程。
我们谢谢粮食慈悲，谢谢粮食慈悲，谢谢各位，谢谢各位，我们谢谢老表亲们的这一番勉励笑容呢，同时把他内心的那种心情啊，能够唱出来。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来一起来唱啊，我们下午呢，两位仙佛啊，老师呢，跟李大仙呢，跟我们慈悲的这个山歌对唱。这个节目呢，就是由我们整体呢，我们再来把它唱一次啊。大道不解一世间，好，可以，我们先唱啊，预备，
把你们的内心那种志向呢也唱出来。我们现在呢就洗耳恭听我们东南亚的诸位亲爱的道亲们呢带来他们的大合唱，我们请东南亚道亲们。各位亲行大家，今天候学等在此呢为各位呢来献丑。毕竟呢候学者呢都对这唱歌比较不内行。那我们现在呢为大家唱的一首叫做追求理想调寄海鸥。那我们现在请哈我们翻开十四页，好，预备唱。求大耳所在，滚滚尘沙，不堪折磨阻挡，一心目标，身战志向，无人民的身旁，守护天师的前人，老前各讲师提拔。今天呢，这次来呢，劳动的好多位的前贤，后学呢，在此也感到非常的惶恐。后学呢，可以说在此看到诸位前贤修得这么好，那我们马来西亚道场确实很惭愧。所以在此呢，谢谢呢，诸位前贤，也谢谢前人，在此，就是为大家，为我们这当然道亲们安排了这么
这么好的这个行程，那后期呢暂时也不知道怎么讲。好，谢谢都好了。梦娇，慈母手中线。
出，赶快出。李国，众鸟高飞尽，孤云独去。
前人前人大德提拔，使后学们有这个机会，再次与各位前贤共结善缘。现在，后学们即将表演手语节目，所要表演的第一首歌曲《中华民国颂》。前贤多多批评与指导。
告一段落。最后，后学们仅代表台湾高中学界道亲，祝前人领导圣功慷慨，盛业绵绵。好，谢谢你们。也祝各位典传师、各位讲师，以及各位东南亚的道亲们，盛。他们的手呢，就他们的表情动作呢，我们可以看出他们内心那一份澎湃。由中华民国颂呢，从相逢到最后的放到千滴泪，这里面的歌词呢，就让我们想到老师那一份慈悲。或许呢，在旁边呢，看着不如父子呢，老师每一次呢，法会呢都非常慈悲。今天呢，这个。我们三天的立德进修班呢，老师呢又这个苦口婆心的呢，在各位浅显的身边呢绕来绕去呢，百般的叮咛呢，希望我们能够同心协力呢，开创我们锦绣的前程。每当呢就内心呢就一阵这个心酸呢，这个眼泪呢就掉出来啊。相信呢我们这个每一位浅显呢，一定有内心有这样的一份感受。那接下来呢，我们的压轴好戏呢，就是诗歌朗诵呢。在这一群这个服装非常整齐呢，这个感情非常丰富的这个美丽的队伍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出呢，他们的精神是多么的抖擞呢，他们的内心呢是充满了这个百般的这个澎湃呢。我们就来听一听他们的诗歌朗诵，我们以鼓励欢迎他们。
乡的民，我们来自同样的根源，同饮故乡的清泉，共享故乡的明月。曾几何时，我曾青龙，你挂彩凤，你是否依稀记得湘云在呼唤？
我们老师的那一份心。现在啊，让我们一起来唱一下《李运大鸿篇》。预备，预备，唱。大道之心言，天下为公，宣仙履登，壮志雄武，古人不独今其今，不独知其知，是老有所懂，壮有所有，幼有所长，观光不独非其章，天有所
英雄流泪不轻弹啊，只是未到伤心处。我们唱完老师爱心的祝福呢，最后呢，我们再一首朋友们用来祝福你啊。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前线我永远祝福你，预备唱。前线我永远祝福你，前线我永远祝福你，祝福你健康，祝福你快乐，朋友我永远祝福你，前线我永远祝福你，前师德，在老前人前人大德顿化之下呢，我们这群小后学呢都慢慢的在茁壮。今天我们这一场呢，希望我们东南亚的诸位前贤呢，能够把它带回去，能够把天恩师德，把我们老前人前人这一份大德呢，能够在我们东南亚的马来西亚呢这一带呢，能够好好的传播开来。最后呢，我们敬请我们恭请我们天老呢为大家讲几句话。我们请我们天老。一，二，天老好，大家好。谢谢谢谢。今天呢，我们台北道场，在一个天人坛，我们东南亚就是马来西亚的三个地方的道亲。我们是立德进修班的，今天是第二天。那么台北的道场呢，就是可以说包括的范围很广，南边呢可以道道面。那么台北道场呢，它领导的是分作四界，他们也说过中原界、社会界、学界，现在呢又出来一界，就是小天使界。那么这四界哈，都是几乎呢，这个道场应该说非常的还不错，就是我们还是一阵创造，希望呢达到一个模范一个理想的道场。那么这两年以来哈，也是我们台北几位点灯师这些个讲师，大家呢同心同德，这个携手同伴之下呢，是一个创造一个很有前途的一个道场。所以今天呢，我们天人坛的几位学界的讲师，所以他们的建议，说是你们马来西亚几位道亲，光是听题目啊，越听越多，越听越多，也恐怕你们吸收不了，你们坐着太久，恐怕你们很枯燥。所以他们呢是想呢，在学界选一，他们是排练，和我想呢也不是这几天排练的，可能数日呢就有这个排练，我这个事情不太了解，这都是他们负责讲师。他们的策划啊，那么今天我看一看呢，真是使我非常的高兴啊，也非常的感动。他们就是这一群呢，都是很有理想，很有抱负。我听说呢，不止说表演的节目这么样的热诚，他们素日哈办道也非常的热诚。刚才是那个手语那些大南高工哈，那些个大天使们，听说呢最近渡人呢，在这个韩德。儒德那方面上竟然渡了七八十人，那伙食团也是蒸蒸日上啊！听说呢，这些个年轻人都是品学兼优啊。这个高工三年级毕业了，他们立志向还是在台留在台北，那么考台北工专或者是亚东工专，他们一心都是向道，
一心都想办到，就是难能可贵。那么我在想哈、啊，这些个大天使们呢、啊，都是乘愿而来，现在都是弯道不折。嗯，办道方面又很积极，又很努力。听说呢，对于工作方面并没有影响，这是我们安心的地方。那他们这个合唱团呢，就是我们本道场好像是都是后起之秀，有的一部分都是讲师，有的也是准讲师，有的就说未来的讲师。那么看起来呢，我们这个道场哈、啊，就是欣欣向荣，不只是台北，那么现在甚至于老道场云林县、彰化县，他们呢是老当益壮啊。那么去年哈、啊、办得非常的不错，说是他们那儿也是积极的到附近各处开荒、各处忏道啊，还有我们台中也是学界也是很多，社会界也很多，还有台南、高雄、嘉义啊，这个苗栗县各方面都是欣欣向荣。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我越来感觉到天恩的浩荡、诗歌的这种的伟大，所以在本人我呢，每天是抱着报恩了愿的心，也是战战兢兢的心，也希望老先生身体健康，也希望我们全台湾省七八个道场都能够通行同德，目标一致，就是方才你们所唱的，就是创造世界的大同，还有我们的理想。所以我希望呢，我们这个东南亚的道亲，我们这几位是马来西亚人啊，将我们这一点道场的台湾啊这点成绩，今天台北这些个学界大天使、小天使，我们的未来的讲师、现在的讲师，他们的表现这种热诚，也不过是代表我们全台湾省这种对于道场这种热耐，又是好道，又是爱道，又是这种的啊，就说尽心尽力的来办道，所以这点心表现出来，说希望大家呢，我们东南亚这几位道亲呢，也学台湾这37年如一日，大家这种缘分深厚，都是在好道、乐道，都是爱道，所以37年才有今天的成绩。我也希望你们大家回去也本着这个宗旨，好道、乐道、爱道。我想你们差不多3年5年，慢慢的也会有今天啊。但期待有这么一天，3年5载我去的时候，你们那个后学也能够表演给我们大家看一看，我们更是高兴了。那今天大家我们台北各位道亲、大天使、小天使、现在的讲师、未来讲师，你们都很辛苦，我也很高兴，我谢谢你们大家。我但希望不久的将来，就将你们这一群带到中南部去也表演，各方面甚至于带到你们日本、东南亚去表演，你们这样子，这我是最高兴的。好了，大家休息。谢谢。那个没有到后，现在哈，大家。